在20世纪30年代，中国民间广泛流传着这样一句话：看戏要看梅兰芳，看球要看李惠堂。作为当时的一位足球明星，李惠堂以其精湛的球技被世人称为亚洲球王。1976年，联邦德国一家权威性的足球杂志评选李惠堂为世界五大球王。李惠堂4岁那年，随母亲回到家乡五华县西坑乡（现为西坑镇）老楼村居住。李惠堂当初练习脚法的方式很特别，在祖屋连庆楼侧门有一个给狗进出的狗洞，这个狗洞成为了李惠堂练习临门一脚的目标。足球踢坏了，李惠堂就把家门口的两棵柚子树上接出来的柚子摘下来，当作足球来踢。经过几年的锻炼，他的球技大有长进。